农行业引领者，通过 BRC 食品安全全球标准认证。晚宴专线400-882-6669，400-882-6669。新春佳节，欢聚时刻，一桌好菜，一杯醉酒，喜更近，情更暖，让团聚更健康。敬酒，健康中国年。都说新疆的番茄酱好，您知道笑厨牌吗？笑脸的笑，厨师的厨，佐餐汤饭离不了。番茄红醋完美吸收，一袋只需1元钱。笑厨番茄酱，京东、淘宝网购。2020开口如愿，口子窖给您拜年了！口子窖珍藏实窖，大国煎香。北京时间16点30分。中央人民广播电台，中国之声。中国之声。中国之声，此时此刻，我是此刻主播燕磊。首先关注此刻最新消息。在今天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，有记者问，台湾已经出现了首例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病例，并希望更多参与世贸组织的相关活动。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回应，没有人比中国中央政府更